别动情。生命已经到了尽头，我只有一息尚存。用这一口气炼神还虚吧，解脱得道，圆寂永恒，一直是武当修炼的愿望。提升这一口气，到达你这一生追求的境地，别放下，浪费在我身上。我已经浪费了这一生，我要用这个气对你说，我一直是爱着你。在你身边做几天的野鬼，跟随你，就算落进最黑暗的地方，我的爱也不会让我成为永远的孤魂。